哇塞，烧了个洞！大疆 L2 的机器呢，说在小区里面玩，结果呢就炸到草丛中。这台机器呢，现在就发生很大的轰轰声，并且无法起飞，一堆的故障。到底这个机器我能不能帮它修复呢？来看我的视频。开机就听到这种嗡嗡的声音，并且我们看到上面是电条连接异常，需要返厂维修，无 GPS 等一些传感器的故障的提示。这一个电机已经卡得很死了，因为为什么它这里栓变形了，而这些呢，你看没，一下就晃动了。外壳的这个位置2个螺丝也都已经摔断了，你看这2个踩不下来，因为这个壳子这里断掉了。而我们的主板呢，摔下来之后，你看这一节明显是弯掉了的，在这里变形了。这条天线也已经断掉了，受力点的这一边和受力点的这一边主板都有出现变形，明显看到是凹下去了。而我们的电条板那就比较惨了，因为受力点在这里，你看这个电条已经明显就烧活掉了。所以重摔之后的这种机器啊，基本上就一通电很有可能就会变成这样子。我们现在就把它全部拆掉之后，先来看一看到底这台无人机我们又还能不能帮它救活呢？明显这里你看经过高温烧过了，并且我们看到这边它也是经过高温，所以它的温度导到背面来，电条板就可能烧了。电机、GPS 天线、电条板、主板变形都已成功修复，现在开始装机测试。云台呢也已经没问题了啊，现在我们来试试看，画面也都正常了。现在是减肥区都正常，电机也能够动了。无人机一堆的故障都已经帮老铁成功修复了。如果你也正在使用大疆无人机，一定要点赞关注我，为你的无人机保驾护航，爆炸！